日本高材的学历究竟是怎么算分的？这也是很多人感到困惑的地方。其实啊，这不单单要看毕业证，更要看毕业证的含金量。日本还有一套非常精确的甄选的这样一个逻辑。那第一呢是专科不等于没有分。国内很多人认为专科是没戏的，但是在日本，如果你读的是高等专门学校，或者拿到了高度专门士的这样的一个称号，照样可以被认定为大学同等学历，拿到积分。第二就是学位可以叠加。你以为博士毕业就到头了吗？如果你是双料博士或者是双硕士，专业的领域又不同，又或者有 MBA 的学位，恭喜你，咱们还能再加分。第三就是名校可以再加分。如果你毕业于可以加分的大学，恭喜你，可以再加10分。而且不仅仅是日本的名校啊，国内啊，甚至欧美的其他的名校都可以。目前国内一共有23所大学是可以加分的。如果想要清单或者评估自己能够拿多少分，点我的头像，让我来帮你算一算这个分。